我们刚在一起的时候，我确实没有告诉他一些事情。当我知道他之前有个孩子的时候，真的不知道如何是好。其实也算是我主动告诉他的，后来我们也继续在一起了。但是在一起的这一年多，他一直都不想跟我结婚，总是以各种理由推脱。我绝对是想结婚的，只是家里的很多原因，我也无能为力。我觉得那些都是借口，我还年轻。几年？两年。两年多。一个四川的，一个广东的，在哪儿打工认识的？是游戏上认识的。火，游戏上认识之后到见面有多久呢？就爷爷奶奶在抚养这孙子，是吧？你往下说，就是你发现他欺骗你了，这个时候是吧？啊，然后我就伤心了很长一段时间。嗯，后面一些真的是一些很不好的坏毛病啊，然后我就也是跟他爷爷来了沟通过，我说你不可以这个样子啊，这样的话可能对他以后长大的不好。他爷爷奶奶嘞，当着我的面是答应了的，但是过后他还是该怎么对他还是就是那样。你在干嘛呀？你觉得你爸爸那样有问题吗？我不知道，我在上班呢、啊，我也不经常在家里。你儿子你也不管的？我也管不住啊。你没管，你当然管不住了。我管也管不住啊，他不服我管。然后就因为这个，等于跟现在男朋友的爸妈就有一些意见和冲突了，是吧？对、嗯、后来就是因为待了一段时间之后嘛，2019年年底的时候，他们就跟我回家见父母了。谁跟着回家见？他妈妈带着他去我家、哦、双方见面了。然后见面的时候、啊、他就跟他妈妈就跟我们家承诺嘛，就说你女儿以后到我们家来，就你尽管放心啊，我们会对她好的，就像亲女儿一样的啊，就各种承诺，就说的哎，反正就说的天花乱坠的那种。别，咱不用这个天花乱坠这个词，都承诺了些什么？是具体的说。他是先说了，就是那些什么彩礼啊、乱七八糟的那些、哦，然后才说该有的都会有，还放心。哦，就自己提出来说要给下彩礼什么的，聘礼什么的。对，是吧，然后承诺让我放心的、啊、安心的待在这边。啊。待了一年多上班的嘛，刚开始挺好的、啊、嗯，然后等到后面我妈就是觉得我一个女孩子又没结婚什么的，老是待在他们家也不好。这个我也觉得不好，要不你就回来。对，要不你就说让他们提结婚的事儿。对，要不把婚结了，光明正大的在那里吗？哎，没错，出问题了。对，出啥问题了，臭小子？我觉得没出什么问题啊。哦，没出什么问题、啊、就是因为彩礼这个问题然后经常吵架。他是认为没什么问题、啊、但是他父母就是属于那种就是感觉好像有点装傻，就是好像不太愿意就是拿钱出来结婚这个样子。就那你不是挣钱吗？你拿钱出来结婚呢？我没钱，没钱我就得靠我父母吧。那我父母总是沉默不语。你问他们呀？我问过好几次啊。他们怎么说呀？他没有给我明确的答复、啊、哎呀，你爸妈跟你配合的可真好。你对未来有什么打算吗？我只想好好挣钱，还要娶她，跟她结婚啊。然后呢？我觉得我不能再拖她了。他说去挣钱，然后就是之前就是不是跑外卖吗？跑外卖呢，他就是三天打鱼两天晒网。今天吃太阳大了不去、啊、明天就是下雨了也不去。那送外卖不得分个中午跟晚上吗？高峰期才有活呀，不然跑出去。那你得出去等啊，你不等那个单就会自己送上门来吗？我指的是更具体的，是你怎么娶她，未来你们俩在哪儿生活，跟儿子的这种关系怎么摆，跟父母的关系怎么摆，你考虑过吗？
行了。对，喜欢玩没错呀，您娶媳妇儿你靠父母啊，这会儿傻了眼了吧？我是觉得太不重视，就是不尊重这个女孩，没有应有的尊重，这个家庭是没有尊重的。你可以去搞你家族的内部平衡，兄哥哥和弟弟之间这点事儿，但是你不觉得这个女生其实挺难得的吗？就她是真爱你啊。是啊，我很努力在外面赚钱呢，再给我一点时间，挣了钱之后，哎，我们一起进入丘比特问卷。季老师，我觉得这个问题根本就不在彩礼上，对吧？对，我觉得这个问题啊，处理的时候，女方你犯了一个致命的错误，不能说他让你住到他们家你就去了，这个事情一定要商量好。比如我们什么时候下彩礼、结婚，你都商量好了，那么我们提前住过去，这还是可以的。你后面的什么事儿都没有计划性，你就先住过去了。万一人家婆婆觉得你不满意，是吧？真正的生活在一起的时候，人家反悔了，是吧？现在就有点这个意思，你发现了吗？不下彩礼是什么意思？我绝对不相信他们家拿不出来那个66000块钱。我觉得不是钱，不是面子的问题，还是你对人家这个女生，你根本就没有最起码的尊重。来来来，夏大老师，你就是没想真的娶。除了没想真的娶，然后你嘴上说的真大也是假的。其次，我觉得你有一个很大的问题，就是你站了三个不：不忠、不孝、不负责任。不忠是对他不忠，这个不忠不是说出轨的那个不忠，是你没有全身心的爱他却骗他。不孝是因为你啃老就行，你带着自己的儿子一起啃老，所以说你不孝。不负责任呢，是对孩子不负责任，你就徒有一个爸爸的虚名，没尽到一丁点父亲的责任。我提醒女孩的只有一点，你不要重蹈他前女友的覆辙。忠告二：手不要伸得太长，管得太多。不是你的儿子，不是你的孩子，你想把他当成自己的孩子养，我们不是说不是亲生的就带不好，但是你要看这个家庭是否真正的接纳你。如果这个男人真的爱你，把你当成自己的妻子，孩子才有可能把你当亲妈。三个人对你都是这样的态度，孩子都看在眼里的，孩子可是聪明人，所以你手伸得太长就会让人觉得你很轻贱。你这么着急给他孩子当后妈呀，你是怕自己嫁不出去吗？你是怕自己离开他活不下去吗？所以人家爸爸妈妈干嘛要下彩礼？所以人家他干嘛要下彩礼？所以你记住我那句话，不要重蹈他前女友的覆辙就好了。谢谢。谢谢山大老师。来，包红兄，让一个21岁的女孩去当一个孩子的继母，真的是难为她。你不要看你喜欢的这个男生面相很厚道，其实他无意当中是很有心机的。你看他有孩子，他并不是欺骗你，但是他刻意的隐瞒你，他在等待一个时节，一个节点到了以后让你真相大白。这个节点就是你已经爱上他了，你似乎已经离不开他了，告诉你水到渠成。其实现在你们的状态又回到了这样的一个状态，就是因为这个女生太主动了，太爱你了，喜欢你了，你们就可以这么拖。不是说她拖到越后面越灿烂，那是古董啊。谢谢包红兄。白米娜老师，有一句话说，不在其位不谋其政。你不是他们家的儿媳妇儿，你就不能够在他们家履行儿媳妇儿的这一些职责。你不是他儿子目前的后妈，你也没有办法堂堂正正的去插手他的教育，因为你谁都不是，只是他可能随时还会分手的女朋友，你懂吗？你想结束这一切，唯独能够解铃的是你自己。你从他们家搬出来，管你是回你自己母亲的家，还是去找一份工作，或者是说到他的城市跟他住在一起，你们在外的租房子可能都比现在你到他妈妈那边显得像是一个儿媳妇的状态要来得主动一点，使自己的这个命运多少能攥在手里一些。21岁你不用着急结婚，21岁你也不要那么早的做决定说我可以当好一个后妈。我知道你对家庭的渴望，但你要看清楚这一个男生，你不够努力，
把女儿托付给你的话，我是你未来的岳母娘，我也不敢。哼。刚刚我跟于老师在探讨这个问题，就是如果你好好的送外卖，你能不能够每个月挣到将近10000块钱？因为我以前接触过这样的案例，他为了让自己的女朋友吧，就是也是能够赚到足够的钱，白天送外卖，晚上代驾。我说那你拿什么时间睡觉啊？他说从3点以后到早上8点期间，我飞快地补个觉，然后随便吃个东西，然后又开始新的一天。我说这样不累吗？累，但是我可以最快速度地赚到钱，赚到钱我就能够把它取回来。但你没有这份心，你有的是回答赵川老师的提问钱去哪儿了的时候非常骄傲自豪地来了一句，我们年轻人就是爱玩，我也有一颗年轻人爱玩的心。你把年轻人爱玩的心放在了第一位，把儿子扔给了父母，把女朋友放在了一个被动的在后头祈求你们家娶她的一个位置。你这样的男人谁敢嫁？谁敢把女儿嫁给你？我不认为你在这种感情里头付出了什么。我劝女孩离开你们家，如果她真能做到，女孩将来会不会跟你走到一起还得看你的表现。我希望姑娘能够硬起心肠，我也希望你能够在女人拒绝你这件事情上明白，原来是真的要花时间、花心思、花爱、牺牲自己来换来一个好的妻子、好的家庭，而不是空手套白狼。谢谢米娜老师啊，太着急了，该干嘛干嘛去吧，婚可以不结，至少现在没到结婚嘛，21岁的小姑娘，对吧？该打工打工啊，该认识世界认识世界啊，该谈恋爱谈恋爱啊，现在没到结婚的时候呢，因为你现在男朋友还没有长大嘛。当他说出那句话的时候，我觉得他不能结婚。我想娶她呀，我没钱呀，我得靠我爸妈呀，那这种男人是绝对不要嫁的嘛。别急着结婚，更别急着当妈，更别急着当后妈，记住了吗？接下来一起进入真情60秒。我觉得我得回去好好的跟我父母说一下，我觉得老师说的是对的，得回去好好的考虑一下。那听完导师的话我有什么感觉吗？我觉得挺难过的。真的，我感觉不到你家对我的重视。我会好好回去反思一下，我觉得这个事情我有必要回去跟我父母好好的商量商量。那你觉得未来我们能怎么走下去啊？我想继续和你走下去。如果你不努力的话，我会努力的。时间到了，谢谢两位，请回吧，谢谢。电视机前的观众朋友，欢迎大家登录腾讯视频收看节目的完整内容。我们来看看这对年轻人自己的选择是怎样的，请开门。这就是生活嘛，认识生活的真相，其实也是这个节目义务的一部分啊。了解下一对嘉宾的基本情况，请看。我们在一起很久了，已经到了谈婚论嫁的时候，可是他总是逃避，一提起结婚他就用借口搪塞过去，让我越来越失望。我感觉我每天都是随叫随到，每天都是围着他转。他很强势，总是长篇大论，我有的时候只想自己安静地待着。我看不到他的上进心，他的工作不顺心，我帮他安排工作他也不去，我一点也看不到他对未来的规划。我觉得只有自己在努力。我有很多的工作规划他都看不起，所以我也越来越不愿意和他分享。我其实是努力的在工作中，但他总是希望我的工作是高薪轻松的，但是我觉得我根本做不到。我们两个人的事儿，甚至他父母都不知道。我想要和他一起为未来努力，但是他从来不直面这些问题，我真的不知道该怎么办了。有请这对情侣，有请。欢迎两位哈，你要求来的对吧？对。来干嘛呀？
啊。我们俩在一起6年多了，是艺考的时候参加艺考培训班认识的。考啥专业呀？我考的是艺术表演。你呢？我学的是空乘。哦，之前一直都是异地嘛，好不容易毕业了嘛，然后我是准备要跟他结婚了，因为已经处了好多年了，就一直异地谈着哈。对，大概是异地了4-5年左右，结果他就在天津这找了工作，是一个地铁安检的，朝九晚五的那种，上一休一啊，就工作很清闲，然后闲着没事呢，他就打游戏。工资也很低，我是奔着跟他结婚往前走的，但是他现在这种状况呢，我是接受不了，我觉得没有安全感。你现在在哪儿？我在长春那边，吉林。那你做什么呢？我就有好几份工作，最主要的是做自媒体。结果你在我们天津是吧？我来这边的话就是实习我在也是在长春那边找的工作，然后来这边实习6个月之后要回去的，是做这个高铁乘务的。那挺好吗？第一是现在还是在异地，而且之前呢我是给他安排了一份工作，我是做自媒体的嘛，然后我希望他能跟我一起做，因为这个行业比较自由，然后做好了赚的也不少。但是就我最不满意的是他现在这种状态吧。什么状态？就是很懒散，很安逸，就很知足，感觉就年轻人我觉得应该奋斗，应该有冲劲儿啊，但是他都没有。你有这个想法跟他一起做自媒体吗？是这样的，主持人，我本来吧其实也有打算，我觉得现在我这个生活虽然说工作轻松一些，但是呢他就是这样忙于事业啊，我觉得我们俩他不是奔着结婚了吗？你要想结婚，你以后就要有孩子吧。那他既然主外，他工作事业非常能力非常强，那我这样就是可以主内啊，我可以就是帮帮孩子做个饭啊，就是收拾收拾屋子呀、啊。我对你已经刮目相看了，特别好，就特别好，真的。就现在男生有这种自觉性，就是我承认到我不行，但是我为家庭付出啊，我觉得这男生挺棒的，我可以有眼光。哎，是这样想的，哎，有眼光。然后他给我做这个就是直播的这个那个行业，我都把设备给他拿家里去了，就放在那儿都落灰了，然后他也不做。他做得了吗？我觉得他可以啊，因为他颜值够啊，我觉得这个行业前景还是挺好的，所以我希望他也做。还有一个最重要的原因就是他可能觉得我给他找的工作不够好那他自己之前他是有工作的，但是他的状态，就他现在说的一切都是借口。去年的时候他自己的那份工作他也不认真对待，就我看到的他的状态不是在打游戏就是在睡觉，特别不上进，我觉得跟他在一起没有安全感，就对未来也没有任何的规划。就我们俩在一起6年多了，从刚开始异地恋就是一直是我攒钱，然后我就坐十几个小时火车去找他，不管什么过年过节啊什么的，就我身边的人我朋友什么都和男朋友在一起发朋友圈秀恩爱啊什么的，就那时候我心里是特别特别难受的，就我希望能跟他在一块儿，但是他都不在我身边呀。当时我们就是一直异地了，属于异地的状态，然后哎呀，他就给我发了一些这个朋友晒个包啊，那个朋友晒个车呀，我就觉得这是在给我看，就是想他也想要这些，就是觉得我赚的很少，我给不了他想要的那些。我们俩就异地那么久了，然后好不容易可以有在一起工作机会了，我是希望他能跟我在一起的。我这不来这边重新找了份工作嘛，然后就是这个做这个高铁乘务然后他是先来这边实习6个月，就是什么都做一些，先做这个现在目前做的是地铁安检然后做完6个月之后回去就是高铁分配到高铁乘务高铁乘务我要做几年，有可能做这个乘务长啊，乘务长以后还有职务啊，对，我是有这个努力的是要回去的。但是结婚的问题他从来都不敢面对啊，我们俩在一起这么久了，我觉得也到了谈婚论嫁的时候了，我家人也比较着急。就去年的时候，就年底吧，我们俩在我家，然后有一次我就让他给他爸打电话，我说你就给你爸打个电话说一下咱们俩结婚的事儿，就我跟他说了一个小时，我就跟他讲道理啊也好怎么着也好，说了一个小时他都没敢打，没敢打，就是怎么说怂，我也不知道怎么回事，就不想面对。这怎么叫怂呢？为啥呀？家里人知道你谈恋爱吗？那都这么多年了，肯定知道。知道他也在我家就来过，我也去过他家，父母都挺认可的我就做这个结婚吧，所以就是说句心里话，还是真的没有准备好他就那天就突然就是逼着我，哎，你给你家里打个电话吧，让你的父母给你买个车呀，给咱俩买个房子呀咱俩就结婚呢说这么多年了。然后我就觉得吧，这也不是件小事儿我
不想给父母带来那么大的压力，我觉得你还是再给我一些时间啊，我在这个自己在努力再赚点钱，然后父母这几年也在帮我们攒一点钱啊，我还没有准备好，就是没有给父母打这个电话。家庭条件，你们俩家庭条件怎么样？谁家的好一些？他家庭条件是要比我家好很多的，就我觉得我们俩结婚买个房啊什么的就不能成为压力。哦，就是在你的眼里他们家挺富足的，是这意思？对，是这样吗？也倒没那么富裕吧，就是也就是在家里做一些小买卖。那我接着帮女生问吧，你想娶她吗？是想的。你打算什么时候娶她？在你自己的计划里？27、28，四年以后？3、4年吧。三四年以后。你接受吗？你好像比他大一岁，对吧？对，三年以后再结婚，接受吗？我就接受不了。你想什么时候结婚？我希望明年吧，最晚。为什么要三年以后再娶她呢？我认为我这个还没有达到那个能力，我觉得现在还是为时过早。就是你希望靠你的能力为你们自己的这个婚姻加一些柴火，对吧？不是完全靠父母来供养你们，是这意思吗？对。这不小伙子想的挺好的吗？对呀、他说3年之后、3、5年之后结婚，就是说我还要再等他这么久是吗？我也觉得就是可能对你来说女生的话这个年龄稍微大了一些吧，但是我的想法就是还是想再成熟一些，再那个有能力一些，然后再去结婚生子。觉得他想法挺对的呀。但是就是我觉得他在逃避现在，而且他也不考虑我。我是要比他大一岁的，然后我爸我妈那边呢也一直在催我，对吧？我觉得结婚是两个人的事儿。没错。对、然后他不考虑我呀、所以如果他要坚持这个的话，你会选择跟他分手吗？丫头，我觉得我会。那我问问你，接受裸婚吗？裸婚我接受不了。你接受裸婚吗？我也不是很能接受所以说白了就是男生现在并没有结婚的打算，对吧？也没有那个能力我现在就问你，在你心里面你觉得合适的丈夫是一个什么样的？因为我比较强势嘛，其实他有我喜欢的点，就是比较老实然后、我听你们讲述好像5、6年异地从来没有怀疑过对，我们俩这一点是一直这个感情多好啊，很信任啊。但是我希望我能看到他上进的一面，就是哪怕他可能是比较笨一点也好，或者说就想走那种安安稳稳的事业也好，就最起码得有一个态度。他挺上进的呀，我觉得他规划的非常好啊。我没觉得哪个就24、45的一个年轻人，尤其是一个男的，他去找一份这样的工作，然后给自己大把的空闲时间，不去学习，不去规划未来，然后去打游戏啊也好，去休息。不是，就是我觉得这个男生其实是有自己的想法的。对，男生的想法就是我就做一个高铁乘务，对吧？我机遇好我就做个乘务长，我机遇不好我就这样了，然后大把的时间我就用来在家里伺候老婆伺候孩子呗，是这意思吧？因为我选择的这个女人很强势，那我就让她在外面笨，我就在家里面守着，这有啥毛病呢？对，主持人你说的也对，就她也可以走这条路，但是得结婚呀，她现在这个打算也没有。她有打算的，三年以后啊。我等不了了，我觉得。那我明白了。就女生急了，不仅着急，而且女生并不相信，所以在你的心里面觉得3、4年之后结婚不过是这个臭小子逃婚的一个借口，仅此而已，对吧？那其实两件事儿，其他的什么上不上进是表面的事儿，最核心的事儿是你得娶我了，你得娶我了，你得娶我了，是这意思吧？对，可以这么理解。这是来逼婚的，各位老师一起进入丘比特问卷。季老师好。男生呢，你是不着急结婚，女生是很着急结婚。男生呢，你是对生活呢很容易知足，女生呢是不容易满足。男生呢是觉得自己能力就这样了，就干自己能力范围内的事儿。女生呢是觉得男生的这个能力还必须还得提升，是这意思吧？所以你看，这都是很多认知上的分歧。而且你这个女孩子，你不像她女朋友，你像什么呢？你像她的一个人生教练，是吧？
你给他连工作都给他安排了是吧，设备什么直播，他又不是你的合伙人，也不是你的员工，他只是你的男朋友，不要把这些事儿都混杂到一起。我觉得爱情还是要纯粹一些，这个东西你比如说他能力不足，你结婚之后你们俩耳濡目染，相濡以沫，他还有提升的空间啊，是吧？你不要以这个为一个门槛，好像来逼他和这个要挟他。我觉得你要想想，你对他要宽容和温柔一点，哎，他可能受不了太多的这种胁迫，他是承受不了太大的压力，你得用他能接受的方式，让他一点一点的成长和能力的这个提升。小伙子确实是个潜力股。好，谢谢季老师。山达老师啊，问你一个问题啊，女生，让你选择一下，你是要让他变得先有上进心呢，还是让他先娶了你再说呢？就我希望能同步。不可能，怎么可能？怎么可能什么都顺你的意？那就先有上进心吧。先有上进心，那当时他吸引你的不是老实吗？对。你在认同了他老实的这一面的时候，你就要接受他的甘于平凡。他就是这么一个人，你要让他把他打造成那种特别有上进心，每天奔着今天睁眼就想我明天要干嘛，我要规划我的人生，规划我未来十年二十年，那不是他。你要是要找这么一个人去嫁的话，那你就另选其他，不是他。而且还有第二点，我觉得你们两个人最没有规划的不是男生，而是你。你恰恰是最没有对未来规划的那个人，人家非常清楚我自己未来要干嘛，我就是要做乘务员这份工作，我现在先实习，下一步我就去这个铁路上做乘务员，然后如果有发展，发展得好，我可能晋升组长什么之类的，如果没有发展，我就这样了，我踏实，我满足。可是你不是，你口口声声说自己打好几份工做自媒体，你说自媒体有发展有未来，我们现在谁都不好预言也不好断言，但是唯一可以预言和断言的是一件事儿：自媒体成功的一定是有内容的，内容为王的时代。不是说你当时想的说啊，他我觉得他长得挺好看的，我设备都给他了，让他做直播他一定能成，那是一定成不了的。也许你觉得你对人生有规划，但可是在其他人看来，你的未来，你的人生可能是恰恰最不安稳的。所以我们很多时候都是我觉得我觉得，但是不一定我觉得那个就是最好的最适合对方的。所以你想好，你到底是要一个有上进心的男人，还是要嫁给这个甘于平凡的男人，做好选择题，你目标就清晰了。谢谢。谢谢山达老师。来，博宏兄。女生，我非常严肃地问你一个问题，假如这个男生的家庭状况很不好，假如他现在刚刚进入职场，他身无分文，你还会这么急迫地想和他马上结婚吗？请你回答我。我觉得不会吧。当然你现在是很明显的粗暴式的强制式的，反正他们父母有钱，家里经济状况好，你没钱没事，马上给我结婚。但是这个男生说得很对啊，爸妈的钱是爸妈的。我非常欣赏这一个男生，脚踏实地，他知道自己该做什么能做什么。男人最大的能力就是自己知道自己是谁，他清清楚楚，他认为你更适合主外，他愿意做你的贤内助，这就是对你的爱。你口口声声说他的工作轻松，他不图上进，这是他工作性质决定的。你很显然的是你瞧不上他这一份工作，我不说你是有职业歧视，女生很显然你存在着虚荣心的膨胀，你认为我做直播风风光光，我的男友一起来做我更加风光，满足的是你的面子啊。男生的意思是我不管怎么样参加工作以后有我自己能力的一部分，然后我再结婚，父母愿意帮助你就帮助你一点，
不像现在全部是赖在父母的身上，是这个道理吗？对，你非常对，你坚守坚持，如果今天分手了，明天你们家门口一定有女生来排队，我打保票啊。好，谢谢伯红叔。米娜老师，我跟于老师想法一样，你的男朋友是一个很踏实的人。二十多岁活出这种智慧，伯红，比你我要高得多，是吧？对对 对。啊，来，接下来一起进入真情六十秒。我觉得吧，现在我一步一步的走，可能就是赚的钱也少，就是，给不了你的那么多你想要的，因为我也是想结婚的，对吧？但是我觉得我现在没有那个财力的支撑，我觉得我还是。再等一等，等我有那个能力成熟起来了，然后我们再去做这个结婚生子这件事情。我觉得我们在一起这么久了，我们能在一起这么久，真的不是因为说我图你什么，我是真的很爱你，我想跟你在一起。你的优点我也有看到，但是我真的就飘累了，我需要有一个很坚实的肩膀能让我靠一下。但是你的状态就我看不到，我没有安全感。谢谢两位，请回请回，谢谢你们。好了，电视机前的观众朋友，我们节目的唯一官方，有情感困惑的观众朋友可以来电报名，不收取任何费用，小心被骗。看看结果吧，我还真不希望这丫头就跑了。这个很有可能，我觉得还挺好。男生来，请开门。哇，哦，哦，应该给他们掌声。哎，等三年行吗，丫头？不着急，淡定点。来来来来，女生今天跑掉的话太可惜了。来，一起见证属于他们的浪漫时刻。男生主动点，抱。
秦亮能。非常好。这个能在家里相妻教子的男人不容易。对。能够以爱嫁给一个男人，并且允许自己的男人比自己弱，允许自己的男人在家里相妻教子的。有网友提问说，老公的爸爸50多岁，身体健康，不做任何事情了，又喜欢铺张浪费，因为自己呢也是负债累累，每次给他钱心里都不舒服，无法平复，想离婚，我该怎么办？难道你离了婚你的债务问题就解决了吗？难道你离了婚不替公公去负担这些铺张浪费的钱你就能过得舒服了吗？所以想一想，到底是钱闹的，还是因为婚姻本来就没有感情了？想明白了这个问题，我想就知道该怎么做了。谢谢四位老师的分享，感谢电视机前的观众朋友收看并且陪伴了我们又一期的爱情保卫战，下期节目我们再见，谢谢大家。